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哥说漫画。南树他们正在防止洪水而筑起高墙，但是水墙已经高过他们很多倍了。这女生不顾危险去救威尔，她是中尉，也是威尔的姐姐。但威尔眼前越来越黑，跟沉入海底一样恐怖，就像他被关在实验室一样。可是旁边的科学家都说威尔是天才。卡萨尔未死，他对灵人发起大炮，威尔也趁机抓住大炮前进，他利用自身能力堵住伤口，他们就这样掉入水底。威尔可以十分钟不呼吸，而且他的飞轮还可以在海中跑，所以被称为水中魔龙。灵人感觉水压上升，那是威尔以高速奔驰把湖水的压力全部聚集在这一点，这会使灵人的肺爆裂。当肺中的空气不足，就会启动与脑无关的自律呼吸，也就是无法停止呼吸。当水进入肺部那瞬间，人就会昏迷。这时中山把自己剩余的氧气交给灵人，自己就这样沉入水底。灵人想去救中山，可是水压太强，威尔直接给中山送上一脚。他与灵人之间是不需要女孩子的，他想看看灵人更恐怖的样子。灵人利用冲击将空气与水分子分离，制造出气泡来呼吸。当灵人要攻击的时候，恶咬破牢笼跑了，把灵人给锁在笼子里。灵人说恶的飞轮在水中无法奔驰，但恶打破了这个现实，他利用威尔施加的压力来使用牙。威尔说道，水的阻力是空气的1万倍，这牙竟然可以切开那厚重的水墙。看到有人比自己更强，让他感到非常开心，因为他不再是孤单的一个人。那攻击让底部打穿，让多余湖水全部泄掉，顺利把中山救下。二对南树说到自己体内潜伏了一个背叛者，由于灵人太过于强大，灵人就像是掉入池里的石头。激起的水花就是二和雅基人，而灵人自己却沉入深沉的意识之中，等待身体慢慢长大。到时的恶可能就不是灵人的对手了。南树叫他担心会输，不如想下如何胜利。四眼仔捡起还有呼吸的威尔，手上还多了言之玉玺。他刚刚把黑岩击败，再偷走言之玉玺。结束后，南树他们回到学校继续训练。阿格整个人像泄了气的气球似的。回到当时黑岩他们被定住，他们是被四眼仔停住。当时黑岩单独回去守护岩之玉玺，这就暴露了岩之玉玺的位置。当阿格要追出去已经为时已晚，丢失火男保护的东西，阿格想死去算了。这时他碰见个可爱的四眼妹，他说阿格最近非常倒霉，这是附近诈骗集团的招数，然后给上10万元就可以去上课改运。去到会场，只见裸男裸女的狂欢，台上的大姐还做起刺激仪式，阿格也被美女迷得团团转。这时大魔王出现，在场所有人都为之尖叫，集团背后的老板看得嘎嘎大笑。大魔王两点一抓，老板问道里面的是谁，原来是旁边的这位大哥的学弟，他吩咐大魔王照约定去做。这时他瞄到阿格，并说他的心已经被冰冻，他要求与阿格决胜负，只要阿格赢了就告诉他偷走岩之玉玺的人的真正身份。原来大魔王是南树打工的内容，战斗内容是美女的汪凉游戏，恶魔把逃出地狱的王者抓回去的游戏，王者被恶魔碰到的话就出局，全身被抓到游戏就结束，被抓到的王者的手会被带上锁等待天使来解放他们，天使被碰到就结束游戏。南树开始他的拿手好戏，马上抓了两个女生，阿格也不落，瞬间解救他们。阿格想起以前跟南树玩过这个游戏，而且他没有赢过南树。阿格虽然跑得很快，但南树每次都是用剑招取胜。现在的南树抓不到阿格，因为那个大魔王衣服很重。南树把阿格鞋子丢了，当他想告诉阿格的时候，竟然被无视。这在南树心里点燃了熊熊的烈火。南树使用魔界黑暗神殿七道具奇迹的呐喊，也就喇叭开到最大声，把全场的玻璃打破。强大的声音让阿格定住，但南树的攻击还是击不中。南树还让他忠诚的仆人把阿格困住。南树说，为了胜利就要拟定出策略，活用地利，动脑筋，全力以赴。
这就是求胜所需要的努力。他还说阿格以为跑得很快就可以胜利了吗？这时阿格看见眼前一堆燃烧的骷髅头，他想起火男说的，所谓的火焰激烈喷烧，强烈的刺红的火焰其实热量是很低的，只有安静的在暗处闪耀的青白色火焰才能够将一切溶解掉。阿格使出炎之道复之章，把所有人定住，然后一棍打向大魔王。这技能是以针对身体动作的基点，以飞轮加速踢脚和挥手的方式阻挡启动，然后打击下巴前端、头后方、颈部低端的神经节，彻底夺走运动中枢的自由。头部受伤的时候，眼前会有看到火焰一般的错觉，虽然还有意识，身体却无法自己行动，短时间内会有灼热感。石并没有实际操控火焰，只是让人感觉被火烧，所以列入炎之道。简单的胜利让阿格觉得很无聊。这时神殿里吹起大风，南树以风的面用脚朝对手打去，场内瞬间形成龙卷风，就好像空的招式一样。现在南树的眼神是阿格从未看过的，这杀气阿格小时候感受过。南树每次都用全力殴打阿格的时候，南树叫他不要狗眼看人低。此时的阿格也想战胜南树，他们两人都把对方当作想要超越的对象。南树对阿格攻击，阿格瞬间消失，留下三个小火焰，那是 Afterburner， 也是阿格在特训中挑战多次都未成功的技巧。其原理就是超音速战斗机直接燃烧燃料，以喷射爆发的方式推进的超加速法，只会留下火焰瞬间消失在众人面前。南树释放空气墙困住阿格，再让风旋转龙卷风攻击。阿格使用时间将南树的龙卷风挡住，但南树使用龙卷风的内壁轨迹冲到阿格前方，直接结束这场战斗。消沉的阿格也终于露出笑容来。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？记得留守我的频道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